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非洲模具工徐大。今天我们这个角磨机前2年坏了，我今天把它打开看看什么毛病，是转子坏了还是线圈烧了？今天看一下。今天是星期六，我们的机器开了一半吧，好多是停着的。我现在已经把这个转子的顶部的这块打开了，打开发现这个转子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我等会儿把这个齿轮稍微再加一点油进去，有可能这个角磨机就是线路的问题，那应该线的问题。但它这个齿轮做的还是蛮精细的，以前我也拆过好几个。我的那个磨光机，经过我多方面的排查，线也换了，最后查出来还是线圈坏了。这个磨光机用了还不到半年，看来这德国的东西也有质量问题。待会儿之后我买一个线圈，把它给重新换一下就好了。今天是星期六，客人也下班了，准备下班了。给大家拍一下看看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请点击关注加评论，谢谢大家。